夏天，门口拿了一个卖榴莲的，去给我买个榴莲回来。哎呀，还知道起个篮子，来，把钱给你。哎，好，去吧。我陪你度过了几个的春夏，曾跃然纸上的多少个情话，为了他偷偷的学会了吉他，想把他最喜欢的情话弹给他。我为你暖了一杯茶，天黑了以后别忘记回家，风再大也再黑都没有我啊。时间会验证我多爱你啊，就这样静静地陪着你长大，我的温柔是你的专属啊。买了这么大一个榴莲回来，还有没有剩的钱啊？看看